至少说到这里，应该建立一个概念，就是我们的三维存在，包括大脑，都是从更高的维度来的。Hello， 大家好，这里是飘飘飘哥，咱们是科学、超科学和玄幻寓言频道。曾经和大家讲过，咱们要讲一个宇宙大一统公式。今天来了，做任何事情，当你能看到远方的时候，脚下的羁绊已经不再成为困难。那么，我们所说的宇宙大一统公式，就是你的远方。就这么嗷嗷狠的开篇了。咱们说过的。它能够让你理解到什么是宇宙的真谛，世界万物都可以从中得到解释。比我们曾经讲过的宇宙全像投影还厉害的理论，是未来的诺贝尔奖得主。看完一定有开悟的感觉。为什么开悟？因为你开始走进更多的维度，进入一个理解高维、理解世界、理解了人类终极命题的一个场景，理解了你是谁，什么是因果，什么是未来，以至于任何的关于人类或者宇宙的解释都在寻找的根基，而万事万物都在宇宙的大一统公式当中，这就是根基。那么系好安全带，这个旅程要有个思想准备，可是太狠了点，脑洞超级的大。你问我宇宙在何方，我指着飘然的方向。屏幕前的你，别忘了动一动你的小手指，记住啊，小手指 skidoosh， 用小手指点击订阅，准备起航。首先我们介绍一下背景，这个大一统公式不是飘哥创造的，它来自于第二次世界大战的第一科技强国德国。而这位当时的和特斯拉、爱因斯坦齐名的科学家发明了这个大一统公式，就在将要发表的时候，受到了当时希特勒法西斯的迫害和追杀，罹难于去往美国的路上。而大家知道，当时爱因斯坦54岁逃往美国成功，于是各种宏论发扬光大，一发不可收。而大一统理论当时却由于作者被害而被埋没。就在这位科学家被害的前一个晚上，他把他的手稿托付给了他深深信任的一位余姓的中国富商。这位富商不敢怠慢，辗转将手稿运回了国内。这位富商当时生活在上海，是上海有头有脸的人物，妻子姓孔，是当时蒋宋孔陈四大家族的成员，拥有数个珠宝行。而于掌柜的拿到手稿，一直找不到真正的物理学家来进行破译它。你想想，当时是1942年上下的旧上海，人们朝不保夕，哪有时间关心物理学？抗日战争正打得如火如荼，好不容易熬到了太平年代，于掌柜一直悉心保管着手稿，想到有朝一日能有所用。后来他捐了自己上海的全部的家产，还因此而得到了周恩来总理的接见。就在当时，他谋到了做北大图书管理员的职位，再后来成了北大研究蒙古学的著名教授。他是谁呢？他就是今天被北大师生尊为蒙元历史大家的于渊安老先生。当时是中国第一个引进美国尼龙丝的商人。后来他将手稿翻译后准备献给国家的教育部，可惜种种原因，包括知识的远见、官僚的偏见、意识形态等等，这本翻译后的手稿就搁浅了。扯得近一点，这也是为什么中国到现在也长期无法自主生产航空发电机的原因之一。将来我们单开一句讲解。手稿在书架上逐渐地布满了尘埃，无人问津。然而研究蒙元世家的族人们并没有忘记他，而是代代相传。到了于哥这一代，于哥毕业于长春光机学院，上学时为了应付高等数学的考试还读了这本书，之后因为社会动荡也无心仔细研读。就这样，这个宇宙大一统公式历经了80年，直到大疫情来临之时，于哥被迫居家工作学习，
有一天，为了让儿子明白数学，在书架的最后端的这本书却进入了于哥的视线。再一次用心读过之后，发现不得了，这个德国科学家讲到的不正是当今的人们关心的吗？就连霍金都梦寐以求的答案呢。于哥于是希望能有机会让手稿和世人见面，现在仍然积极的努力的联系各方机构以及各大杂志、诺贝尔工作室等等。机缘巧合，他和飘哥相识相知，希望能够在节目中展示给大家。弄潮儿，我们本来不想成为全网的第一个公布者，但是时代的浪潮把我们推为了弄潮儿，让我们第一个推出了宇宙大一统公式。在于哥的总策划的鼓励和支持之下，我们一定会将大一统公式进行到底。 Oh my god， 嗷嗷狠，如关键时刻保洁哥说的，真的假的？真的假的？要想了解宇宙大一统公式，简称大宇公式 The Grand Unification of the Universe， 首先必须了解维度以及维度在公式中的表示意义。那么我们就从维度说起，让我们慢慢来，先别急。从零维说起，零维就是一个点，将这个点复制就是两个点，将两个点连接起来就是一条线，这就是一维。那么再来将这两个点复制，也就是将这条线复制，就是两条线。这两条线可以合并为三个点，一个三角形，或保持为四个点，在同一个平面上的四个点。简单的说，就是平行或者交叉的两个线，这两个线组成一个平面。另外，一个平面也可以用一个平面的圆形来表示，就相当于一个二维的在同一个面上的线段旋转成一个圆形，这就是二维。初中生也可以理解到这一点。好的，那么三维呢？可以是刚刚说过的那个四个点或四边形，再进行进一步的复制，连接起来就成了一个立方体。也可以是刚说的圆形，这个圆形依托着轴线进行旋转，就成了一个球形。那么这个球形就是三维。可以想象地球就是这样的一个球，这个三维就是我们人类世界的三维空间的存在，3D。那么别着急，咱们看一看四维，这里也用两种方法来表明，一个是刚才所说的立方体，再把立方体进行复制连接起来，就是一个四维的空间。这个比较形象，而且容易理解四维是怎么来的。这个立方体可以内外不断的穿梭，左右不断的穿梭，可以看到这个既有形也无形，将要超出人们的想象了。那么谈到球体，一个球再复制就是两个球，这两个球可以内外可以左右的旋转相通。下面我们再说五维，五维就是将先前的立方体的16个点再复制连接起来，就是五维的空间。而用球的表示就非常的抽象，是更多维度的旋转，一种球套着球的多维体，我们一会儿还会描述它。那么这样的复制下去就成了多维，比如说多到了72维，多到了101维，这就是维度的概念。先有了维度的概念，我们再进入宇宙大一统公式。当维度我们用 n 来表示越来越大时所引发出来的一个空间值，这里所说的维度我们指的是空间的维度，没有时间，我们这里不涉及到时间。区别在于，一般如果包括时间，人们就会表述四维时空，就是三维的空间加一维的时间，但是我们这里所说的是单纯的空间。另外，逐渐的深入了解之后，大家将来会理解一个道理，时间并不真正的存在，时间是一种虚幻的概念，这个不在今天的讨论范围之内。咱们曾经的在宇宙全像解析中讲过，将来咱们再单开一局特殊讲，通过大一统公式，我们来看看宇宙会发生什么。下面我们就来证明 n 维空间体积元素集合，通过演算 n 维球的体积来了解宇宙的构造。
圆的公式是这样的：x1 的平方加 x2 的平方等于 r 的平方，也就是面积是派 r 方，而它的球的体积是 r 的立方。这个推导高中课本中都有，微积分也很容易进行推导。现在我们要做一个延展，计算 n 维球上的 n 重积分，引入 n 个新的变量，如 r、phi1、phi2 一直到 phi 的 n 减1等等，可以把这个看作是 n 维球面的坐标。于是有了这个，我们这里引入了微分、积分、n 维的 x 坐标以及 n 维球的坐标以及偏导数。那么我们可以看一看屏幕上的公式，这就是 n 维球的公式。而之所以拆分为奇数和偶数，是因为将来我们在解释弦理论和波函数坍塌当中，我们会进一步的用到和讲解。我们现在看一下我们得出来的结论：0维 v0 等于0 ，v1 等于 2r， 1维2维的圆是 v2 等于派 r 方，3维的 v3 等于 r 的3次方，是个球体。当 v 等于4或5，我们都可以带出一个值来，这样我们可以看到体积在1到5的维度之间 Vn 在不断的增大，当维度到5时就停止增大了，以后的维度增加，体积开始减小，并在趋近于无穷大时，这个体积趋近于0。这就证明了 n 维球体积从0维即一个点发展到很大，然后又从很大最终随着维度的无限增加而趋近于0，不断的循环。这是什么意思？坐稳了，这就说明了宇宙的构造。 Oh my god， 终于出来了，嗷嗷狠！这个公式可以应用到广义相对论，就是大到宇宙的量级，小到狭义相对论的量子的量级，甚至更小的普朗克极限数值。由于时间和专利的关系，飘哥不可能做的更多更细的讲解，咱们先用它来了解一下大家所关心的宇宙之谜。咱们为了概念的清楚，复习和更新一下信息。一个点加一个点是一条直线，1维度；一条直线加一条直线等于2维度。一个面，各种形状，圆、长方形、五角形、八角形等等。最基础的是圆，圆可以通过切割产生其他的形状。圆加圆是圆柱体，或者是旋转的一个球，所以维度在几何形状和通路之间发展。加号的意思是有规则的移动或者是旋转，并不是把两个东西凑起来。好的，现在3维度的形成，球加球就相当于是像地球和月亮，它们通过旋转的通路形成4维度超球。这个超球围绕太阳旋转，形成5维度。看公式推导就知道，5维度是自然界所有结构中体积最大的峰值。超过5维度后，体积开始减小，直到无穷维，体积趋近于0，回到最初的一个点，然后再从1、2、3、4、5无限的循环。而且这个可以解释宇宙的公式中没有时间，就如刚才所讲的，因为时间只是人类自己数太阳起床几次的次数。关键来了，每一个循环像一笔画，经过复杂变化又回到了一个点，这都是在瞬间完成的。然后再织宇宙在用极高的频率支撑这个世界，每一瞬间经过你和我以及整个的宇宙。所以宇宙是经过加密的，人的身体不可能穿越，但是思想随时可以穿越到过去、现在和将来，穿越到任何的人、任何的事，甚至于整个的宇宙、星系、星体。那么再一次升高推导，宇宙是一丝多维度无限循环的。想象一下刚才讲的，从0维到5维，再到101维，再到无穷维度。而这时你用一把刀从纵向切开这些维度，你能想象会怎么样吗？你的刀也是多维的刀。大家知道3维立体打印机对吧？也叫 3D 打印。宇宙就是一个
多维度全方位体的打印机 Multi-D 打印。Oh my god， 嗷嗷狠，嗷嗷狠，必须上一壶关键时刻保洁哥的。真的假的？一把刀吗？真的假的？这就是宇宙的秘密。将来我们再延伸到真谛，先知道物理意义，再去升华到真谛。重要的事情说3遍。如果把宇宙公式带入 n 更高的数值，比如说101维度， v 的值就是 5.89 乘以10的负41次方，这是一个极小极小的数字。那么当我们再带入更大的维度的时候， v 值趋近于0。这意味着什么？这意味着宇宙是循环的，如上面所说的，从0再开始一个新的周期，无限的周期再进行叠加。宇宙在趋于0之前是立体格状的，由这些十字星组成宇宙网格。还记得咱们曾经在一集中提到过，宇宙就是大脑。其实每一星体就是大脑中的神经元，它们交织在一起，形成了大脑神经网络状的结构。这就是为什么称为3维是多维的投影，或者称之为更高维度的显化，也可以说成是意识的显化。这里就涉及到了意识的层面，而意识是几斤几两呢？是在哪个维度呢？这个我们要单开一局。但是至少说到这里，应该建立一个概念，就是我们的3维存在，包括大脑，都是从更高的维度来的。这里有个有趣的话题，就是宇宙大爆炸的理论成立吗？宇宙大爆炸有个极限值，科学讲这个极限值是10的负43次方秒。这个意思是这个时间之后，也就是10的负43次方秒之后，产生了各种不同的力和事物。但或许这个假设本身就是一个错误。相比较之下，多维打印机的概念或许更能够解释万事万物，或许极有可能宇宙大爆炸理论就会成为又一本进化论。20年后，人们会发现它的漏洞百出。Oh my god， 嗷嗷狠！